我的妈妈总是把家里整理得干干净净，我风尘仆仆赶回家，才发现她已经规划好我物品应该的去处。我的妈妈从不把爱说出口，但我在的时候，她有掩饰不了的快乐。我的妈妈是个做饭小能手，我魂牵梦萦的味道只有她会做。我的妈妈还是个神奇的魔法师，说好给她的鸡蛋会在不经意间蹦到我的碗里。可我的妈妈唯独不知道，时光把拖着鼻涕的我变成了她眼里的帅小伙，而在她的额头上纹上了一朵花。我的姐姐比我还早出国，可爱的牵绊有了一生的思念。我们走在溢满阳光的街道，我说小时候的味道由我来补上。故乡是能让人变回小孩的地方，他要我一起去找奶奶的老宅。穿过破败的街巷，我们拾起了几十年的光阴。他回头望，想起了日影西斜，把门口的石狮子照得斑驳陆离。离开的时候，姐姐说，她要细心地把这里围起来，将老宅记到心里。那天，姐姐成了眼里最有光的姑娘。